好，欢迎收看 Focus 全球焦点，我是黄欣桦。首先带观众朋友来关注到的是，立陶宛再度跟大陆杠上了。上个月才刚刚访问台湾的立陶宛议员马马豆再度对中国大陆开呛，他在推特上发文说，共产党早就深陷垃圾堆里，强硬的回应大陆外交部长发言人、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日前的这一番言论。立陶宛背信弃义，站在公理和正义的对立面，绝不会有好下场。立陶宛某些人、某些势力执意同台独分裂分子沆瀣一气，一条道走到黑，终将会被扫进历史的垃圾堆。而就是这番言论让马马豆推文回呛说，大陆要把立陶宛扫进历史垃圾堆里，但讽刺的是共产主义早就在那里了。而马马豆的推文当中加上了台湾立陶宛的国旗，也配上了爱心跟凤梨，表达对于台湾的力挺。而国际也关切两岸关系，22号美国的华尔街日报专文报道，以北京就台湾施压助长台湾语言复兴为题，针对台湾本土语言进入了深入的报道。不止台湾面临北京压力，德国海军司令宣巴赫也接受 CNBC 访问示警，认为大陆海军的势力扩张恐怕会进一步引发更多的冲突。继续关注到的是，乌克兰边境持续紧张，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周三表示，俄罗斯跟美国将在明年初举行安保会谈。而拉夫罗夫宣布，俄罗斯将分别跟美国、北约针对莫斯科提出的安全保障诉求，在明年一月首度展开讨论。拉夫罗夫强调，俄罗斯方面不希望发生冲突，但是已经准备好采取防卫措施。美国负责欧洲事务的助理国务卿唐弗瑞德也说，莫斯科部分的要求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希望谈判会有北约30国的参加。欧盟外交和安全政策代表博雷利强调，欧盟信任美国和北约，在跟俄罗斯讨论欧洲安全时会捍卫欧洲的权益。北京冬奥进入倒数计时了，不过外国媒体报道，北美的职业冰球联盟 NHL 将不参加冬奥，理由是担心疫情的风险。而北京官方是邀请了中外媒体参访了冬奥场地，有记者发现彭帅事件过后，大陆的前副总理张高丽的照片依旧出现在冬奥场内。时任大陆国务院副总理张高丽走在筹备冬奥的红布前，还有跟当地民众握手。这两张照片在网球女将彭帅发文指控跟张高丽有不正当关系后，照片依旧高挂在冬奥场地，而且就摆在习近平照片下方，引起外媒记者团注意。日经亚洲分析，奥运会场将有大量海外人员造访，张高丽的照片可能再度唤起全球对中国人权问题的关注。我们这个奥组委呢，是为每一个通讯社提供50平米的这个租赁空间。不像一般的记者室，只有透明隔板区隔，获得认证的国际通讯社享有独立包厢。像我现在要走进来这一间呢，就是美国纽约时报租下来的工作室。可以看到现场其实相当的豪华，有好几个这个沙发椅之外，有大型的桌子，作为到时候采访、工作、发稿的工作空间。空间、翻译都准备好了，外媒更关心上网要不要翻墙。你们都可以随意的浏览世界网站。Foreign journalists will be able to access Google, Twitter, Facebook. No problem.场所限定短暂的网络自由，但现在不止外交抵制，还有根据 ESPN 消息，北美国家冰球联盟 NHL 考量新冠疫情风险，可能不派球员参加北京冬奥。If we don't get an opportunity to go, it'll be a shame. You know, there's a group of players that this is a once in a lifetime type thing. 大陆官方带外媒来看北京冬奥的场馆，但从外媒关注议题都不难看出，北京冬奥在国际上多少蒙上一点负面阴影。TVB 新闻陈玉文河北报道。
好，追踪第一线运文继续加入我们的现场。英特尔公司公开信给供应商，说要禁止供应商使用新疆的产品，而这个举动引发了大陆网友相当不开心，涌入了英特尔的微博留言，骂他们是嫌钱赚太多吗？还有环球时报的前总编辑胡锡进也痛批，这根本就是吃饭砸锅。更多的内容交给运文。好，今年三月的时候呢，多个国际品牌联合抵制新疆棉的产品，就是引发了新疆棉风暴，认为呢中共政权在这个新疆的集中营、在教育营有着强迫劳动的违反人权的问题。而这项风波呢，目前也还在国际间延烧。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美国的 CPU 龙头 Intel 发出了多种语言的公开信，要求供应商禁止使用新疆的产品，这是同样认为新疆存在着这个违反人权的强迫劳动的问题。当然，这消息一出之后呢，马上引爆这边大陆网友的怒火，纷纷跑去这个 Intel 的官方微博下留言，痛骂 Intel 是觉得这人民币赚的太多了吗？怎么会一边拿着碗吃饭，一边却骂娘呢？等等，要求 Intel 解释个清楚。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呢，从这 Intel 的财报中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从2015年到现在，已经连续6年，中国大陆都是 Intel 的最大营收的来源。这年营收呢，是贡献了200多亿美元，而第二名的是新加坡，只有178.5亿美元，这跟中国的贡献营收是有一段差距的。但是有个特别点，就是呢，在 Intel 的财报中看得出来，他们把台湾、还有中国大陆、跟美国、还有新加坡都并列为国家。我们再看到是现在呢，除了网民哦，包含了是陆媒也发出了批评。陆媒之一呢 ，Intel 除了本身有着传统的优势之外，其实根本缺乏开发这个新市场的潜力，以及呢缺乏这个增长的动力。就连这个晶片跟市值现在都输给了台积电。好，不过可以看到是为什么这 Intel 敢在这个时候来抵制新疆的产品，这是根据了大陆的环球时报的特约评论，也就是这个前总编胡锡进，他就发文说这是典型的吃饭砸锅，也是呢 Intel 就是美企对华代表性的嘴炮企业。怎么说呢？因为他认为确实 Intel 在他们的供应链上本身使用这个新疆的产品就很少了，这为数占比并不多。再来就是因为呢，这个 CPU 目前也都还是刚需，是硬需求，是必需品，所以呢 Intel 根本不怕中国大陆会有报复抵制的行为，所以同时也是凸显出了确实美方美企在这部分还是有一定的优势赢过中国大陆，也是同时暴露出了中国大陆在科技上的部分的弱点跟缺点。而大陆人口众多，常常出现抢购的消费乱象。在上海迪士尼新推出的琳娜贝儿这一只小狐狸玩偶，因为有椰蛋的限量款，一推出立刻被抢购一空，网络上疯狂的哄抬价格，一只小玩偶已经炒到价格是原本的8倍。不过这些乱象并非大陆优先整治的对象，大陆最近积极整顿网络媒体，当红的线上问答 APP 知乎成为整肃的目标。一身超梦幻淡粉色绒毛，它就是迪士尼9月才推出的达菲家族成员琳娜贝尔小狐狸。这个角色一推出就大受欢迎，还在大陆出现了抢购潮。有网友称，买首发琳娜贝尔周边时排一次队呢就要4个小时啊，甚至有人不远千里赶到上海迪士尼，只为带这只小狐狸回家。大家想抢的就是上海迪士尼12号才开放预购的3款椰蛋限量商品，只是预购时间一到，官网就大档机。不是一只白屏，点进去就是502，到了那个界面，然后就是点不了那个日期，我手机跟 pad 都试了，不行。3款商品分别是标价219元人民币和139元人民币的椰蛋造型玩偶和吊饰，以及另一款也是标价219元人民币的常规玩偶。虽然官网抢光光，但大陆网购平台还是买得到，只是价格贵得离谱。有卖家表示，如需购买琳娜贝尔圣诞限定款毛绒系列玩具，单价需要在原价基础上加价1700元不等。还有页面标价3款共卖3999元
元人民币，折合台币超过1.7万。在上海迪士尼还有代购穿梭自爆，卖更贵。我卖了三套，收定金收了1万块定金，我最多不能超过4000，超过4000我就不要了。12月14号，相关话题琳娜贝尔玩偶价格太离谱，冲上了这个微博热搜的第一。有网友甚至调侃说哈，琳娜贝尔现在已经成了理财产品。现在连人民日报都注意到琳娜贝尔之乱，发文警惕不要有过度营销或是饭圈思维，更没必要购买天价的周边或做控评私翻。尽管这篇评论暂时只是警告性质，但大陆的消费乱象不胜枚举，之前还有脱单盲盒之乱。那现在有一种非常新的盲盒形式啊，叫做脱单盲盒。那只要1块钱呢，就能把自己的微信号啊存到这个盲盒里，再花1块钱呢，也可以从中抽取一个微信号。在大陆社群网站搜索就能看到相关平台，简单来说就是交1元人民币碰运气交友。不少人因为觉得便宜尝鲜，却忘记在默认隐私条款下藏有的风险。有可能会涉及到传销这种风险，那就一定要注意的是，不能够以层层转包，然后以人头这种方式层层截取的。目前大陆还有文具盲盒、机票盲盒和酒店盲盒，只是投诉也很多，但盲盒产品再乱都还不到被整改的地步。目前大陆优先整肃的对象似乎是网络社交平台。近日，国家互联网信息办公室指导北京市互联网信息办公室依法约谈知乎网负责人。继微博和豆瓣被大陆网信办约谈后，现在知识问答网站知乎也被约谈下令整改，理由则是知乎网多次出现法律禁止发布或传输的讯息。而从12月起，大陆社交平台接连被盯，微博和豆瓣先后被罚300万人民币和150万人民币，理由都大同小异。中国大陆呢，对于这个网络的监控力道非常的大，而这不单单只有政府的监控，也包含是广大的网络乡民们主动的检举网络的不良讯息。据统计，大陆光11月就举报了1375万件的不良讯息，内容从情色暴力到政治不正确都有，之中又以微博占最多，有369.8万件。不止网信办，大陆先前还派出工信部整改多个 APP。 那截至目前呢，一共有106款 APP 因为未按照要求进行整改而被下架。被整改下架的 APP 中不乏知名平台看看新闻、爱回收、豆瓣和唱吧等等。虽然工信部的理由是这些 APP 都过度搜集用户的个资，但近期大陆陆续盯上娱乐圈直播主到网络平台，只怕整肃行动还会扩大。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还要关注厦门特区21号庆祝建区40周年了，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也致电祝贺，希望厦门可以成为促进两岸融合的重要地方。目前厦门的发展情况，请教韵文。好的，这月初呢，我们前往厦门采访这个海峡论坛的时候，当时厦门市台办就提到，在这个月厦门要迎接庆祝成立经济特区40周年的重要里程碑。确实呢，当初这个经济特区是中国大陆首批的经济特区，而尤其在厦门这个点，当时就是因台而设、因台而特，现在更是因台而新。在过去的这40年间呢，厦门是率先的打开了两岸的货轮直航，还有金厦两门对开，以及大三通等等，促进两岸的经贸交流。而过去在这40年，经济特区的贡献就是让厦门这个地区的生产总值增长超过800倍，以及呢这个工业的增加值是成长了超过500倍，还有就是财政的总收入也增长了600多倍，将近700倍之多。并且呢，在去年厦门的人均 GDP 已经突破了2万美元，是远远高于这个全中国大陆的人均 GDP。 所以呢，可见现在因为这个经济特区，让厦门这个海岛的小城市变身成为一个国际化城市，也是一个创新创业之城。好，那刚提到说厦门这个经济特区当时是因台而设，现在因台而新，也确实目前有超过12万名台湾人是长久居住在厦门。另外一些指标
现的台湾企业，像是友达跟晨鸿等，都有在厦门投资设厂，也因此光是台企就占了厦门的工业的这个生产总值是有四分之一之多。而现在呢，经过40年的努力之后，目前厦门是希望定下的目标，就是在2025年可以实现这个 GDP 是突破1兆人民币，约合是超过1500亿美金。所以目前中共当局是不断的要加大这个两岸的交流，希望这个把厦门建设成为台湾人登陆的第一家园。镜头继续看到大陆河北的秦皇岛，为了环境的管控，官方是禁止全区烧柴火取暖，连居民烧菜用的炉灶都被水泥封起来。即便当地政府有协助提供电磁炉、电暖器等设备，但是大家根本不敢用，因为电费太贵了。在室内只有7度的低温当中，挨饿受冻。政府给灶坑都堵了，封住烧柴洞口。这里是大陆河北秦皇岛市山海关区古城区域内，大陆官方为了环境控管，下令这里全区禁止烧柴火取暖，连民众煮菜的炉灶也统统用水泥封了起来。提早接到起来是4度到5度的呀，现在7度，这个暖气这个开开，它温度也上不来，烧柴火都不行。不让冒烟。而寒冷低温的冬天，即便当地政府有提供电磁炉、电暖器等设备，民众也苦不堪言。不堵不行，冻得我直直呼。全屋的电暖器根本都带不起来，白搭了那暖气片。他们说，就算使用了，室内温度依旧无法上升，真的冷到直发抖。而且使用电量太大，电费高，根本付不出来，有时候也不敢使用。无独有偶，在山西运城有两位老人烧柴取火，遭到官方罚款，并且封堵炉灶。那里头是烧柴的吗？啊、哦，烧柴的。哦，现在是封啊。啊、哦。而根据央广网报道，有民众跟官方反映，古城内设有大气监测国控点位，当地疑似为了数据好看，一味强调清洁取暖，忽视真正的取暖效果，甚至采取禁止烧柴、封堵炉灶等极端手段，改善环境做法太过强硬，让低温中生活的河北秦皇岛山海关古城民众挨饿又受冻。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今年从 GameStop 的空投事件到狗狗币的大起大落，去年金融界这样的泡沫现象不在少数，财经专家就担心了，类似的情况明年也不会少见，而且特别警告全球的房市是过热的，投资特斯拉也要特别小心，就怕赚钱的美梦没有成真，反而血本无归。2021年金融界引发最多热烈讨论的，绝对包括引起散户追捧的迷因金融商品。Who wants to invest in some kind of boring old blue chip stock when you can go and buy Dogecoin or you can go and buy some great meme stock and earn 400% on your money in 3 hours? These retail investors are cheering the gains with hashtags on Twitter like AMC Strong and Occupy Wall Street. 不过迷因股冲得快，摔下来的速度也让投资人心跳指数狂飙。GameStop.The quote-unquote meme stocks turned over. GameStop is the poster child.今年一月初 GameStop 的股价不过才17.25美元，相隔三个星期股价就一口气跳升到347美元，暴涨将近20倍之后又大跌50%，不少投资人和对冲基金被杀得血本无归，损失甚至上亿美元。不止 GameStop 被做空，虚拟货币更是创造无数的美好泡泡。 Dogecoin hit a high of nearly 74 cents on May 7th, 2021. Since then, it's down about 75%. Now it's closer to 20 cents. Cryptocurrency nearly doubling over the past week alone. This ahead of Elon Musk's appearance on SNL. Yeah, that's awesome. 迷因股和加密货币在2021年露出泡沫败相，专家预测下一波泡沫化的金融商品很可能是全球增长型股票。Today, over 25% of the U.S. stock market.Is trading at 10 times sales. And the number one story we always hear is Amazon traded at 10 times sales, which is true. The problem is.Today they can't all be Amazon. 其中要特别小心的就是特斯拉。过去12个月，特斯拉股价翻涨，11月冲上1200美元的史上新高，市值也冲破1兆美元。You saw
Tesla add almost $200 billion in market cap in a week's span. When you see that type of euphoria in particular names, those could be potential examples of bubbles soon to burst. You know, and I believe in the company. I think there's a lot of great runway for them, but it's trading far beyond intrinsic value is today.电影大卖空的真实主角原型贝瑞更直指比特币可能面临泡沫化。财经专家对于虚拟货币也是抱持观望态度。Bitcoin right now doesn't have fundamental value, so you can certainly classify that in bubble territory. The investors in Bitcoin right now are betting on the future of it. They're not betting on what's happening today. 除了这些金融商品被认为是避险工具的房地产，现在也可能面临危机。专家认为全球房市有过热的倾向。The house price is a multiple of family income, which is higher today than it was at the peak of the housing bubble. And it's even higher than the US in Australia, Canada, England, Hong Kong, Shanghai, you name it. This is a global housing bubble.想避免泡沫化造成的损失，专家表示，还是老话一句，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多做功课才能找到最适合的投资标的。What I would focus on are value-oriented names. You want to look at companies that are potentially cheaper where the market is running right now. I think those are the companies that will be able to stand the test of time. There are areas, financials, there's also areas of healthcare.Like United Health is a name that we like that I think will benefit and be able to handle a raising interest rate environment. 明年联准会确定升息，势必冲击到美股走向。专家建议必须采用多元性、短中长期不同的投资策略，才能在金融市场过热、泡沫破灭的时候，还是能全身而退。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全球的经济复苏再度蒙上了阴霾，因为现在有 Omicron 疑虑之外，还有持续飙升的通膨。德国的最新调查发现，明年一月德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会进一步的恶化。而在美国，随着耶诞新年将近，相关产品的业者持续的受到缺工缺料供应链危机影响。而各国为通膨所苦的同时，全球第三大经济体的日本怕物价涨不动，日本首相已经向企业股东喊话，呼吁大家要来调涨薪资。劳工薪资低到看不下去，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带头喊涨。きちんと賃金を支払うことは企業の持続的な価値創造の基盤になります。岸田文雄周二向企业股东喊话，强调调薪能化解日本经济长期停滞，实现他所推广的新资本主义。中小企業が賃上げをした場合に、その分を適切に価格転嫁できるよう、私から産業界に広く協力を要請するとともに、そのための施策パッケージを12月27日に取りまとめます。而就在岸田文雄做出呼吁的前一天、両案に賛成の皆さんの起立を求めます。日本国会才通过了2021财年第一项补充预算案，总计36兆日元，创下史上最大规模支出。内容涵盖对低收入家庭、未成年的补助，还有因应新冠疫情的经济对策。年末を控え、生活が苦しく、年越しに不安を抱える方の声に応えるため、私から補正予算の早期執行を関係大臣に指示いたしました。身为全球第三大经济体的日本，在历经多年通货紧缩后，早就对物价上涨有所警惕，生怕因此失去顾客和市占。而这个窘境正在全球多个国家上演。美国这间老字号手工拐杖糖公司，在全美有上千间营业据点。尽管订单在今年暴增，重回疫情水准，但碰上万物皆涨，接了单却做不了。I wouldn't say that it is.30% of the overall business, but we certainly probably had to turn away 10% of the business. 其中一个因素就是缺工。虽然他们今年已经将人事成本大增三成，但250名的总员工人数还是走了将近100人。Not only was it hard to hire them, you know, the wages have kept creeping up as well, and so it's been really competitive out on the marketplace just with the lack of labor force.另外还得应付供应链危机、物流卡关，以及原物料国际糖价上涨。You know, we're trying to adjust our prices or adjust our ounce sizes to combat it,
but you know, there's only so much a person's going to pay for a gourmet candy cane. 通膨席卷全球，从汽车到糖果，通通变贵。现在更冲击到数百万人的温饱。古巴经济部长周二表示，在今年结束以前，古巴的通膨率将超过70%。不过他坚称，这是刻意操纵下的货币政策。Después de siete trimestres consecutivos de contracción, la economía tiene ya tres trimestres consecutivos de recuperación. 但另一个快被高通膨压垮的土耳其则不见复苏迹象。土耳其这对新婚夫妻原本存钱是为了去蜜月旅行，但现在只能去超市购物，出发前还得做足功课。Bazen ihtiyacımız bile olmuyor ama şeye eşyaya. Ama ne yapıyoruz?Zaten zamlanacak diyerek bu indirime girmişken bari diyoruz gidelim alalım. 到处比价，能囤就囤，让他们累积不少经验。还在最近当起 YouTuber 分享购物心得，目前累积超过千人的追踪人数。Bizim şu an bir dünyayı gezecek imkanımız kalmadı. Hani her gün dolar artıyor. Ben bugün dünyayı gezmeye kalksam valizimi toplayana kadar 10.000 liram.所幸里拉在周二反弹，让大批民众和游客争相挤到交易所兑换美元。通膨对消费者的打击有多大？德国 GFK 市调机构最近对2000名德国人进行调查，结果显示，明年1月的德国消费者信心指数将骤降到-6.8，创下6月以来新低。如今 ，Omicron 新型变种笼罩，让全球的复苏步伐充满未知。新闻综合报道。南非国家传染病研究所发表的最新研究发现， Omicron 的确诊者住院还有重症的风险确实比 Delta 患者低80%跟30%。专家也提醒了，虽然是如此，但是还是不能妄下定论。而日本大阪发现了首例本土的 Omicron 个案，一家三口没有海外旅游史，却感染了变种病毒。首相岸田文雄也说，当地已经出现了社区传播，要彻底的采取防疫的措施。而如果默沙东研发的口服药最快在平安夜获得了厚生劳动省的批准，下个礼拜在日本就会投入临床的使用。全新的 Omicron 入侵南韩，如今已经深入全韩9个市道，全罗北道21号就传出了群聚感染，64个确诊者当中有20个人都染上了 Omicron， 而且绝大多数都是12岁以下的孩童。南韩当局原本以为收紧防疫之后确诊数应该会趋缓，但是没有想到时隔4天，单日新增又再度飙破了7000例。지난주말부터며칠간은지금증가율이확연히둔화된양상입니다以为确诊数终于有所趋缓，没想到时隔4天，南韩单日新增又突破7000例。解封周之疫情反弹，南韩收紧防疫，从这个星期开始，各大校园重启远距上课。全面到校计划实施不到1个月就喊卡，学生们期待落空，家长也无所适从，但有小朋友们无法面对生活巨变。당연히시죠애들도혼란스러울거고생활패턴이이제흐트而让家长们更头痛的还有学童疫苗接种措施。南韩中央呼吁青少年及儿童施打新冠疫苗，还派专员到各级学校协助接种，但参与人数始终低迷。솔직히백신을맞을수있는나이라고해도아직학생들은아직좀위험부담감이있기때문에南韩16到17岁青少年施打率上升将近70%，但12到15岁孩童接种率却停滞在31.5%。校园疫情持续传出，以首尔市为例，最近1个星期之内又新增超过2000学童中标，当中近60%都是小学生。학교인근다중이용시설에대해서도봉쇄수준의행정권고를실시하겠습니다孩童染疫比例大增，全罗北道再传幼儿园沦陷，而且是遭到全新变种 Omicron 入侵。64名确诊者当中，20人确定染上 Omicron， 绝大多数都是未满12岁的孩童。
미접종자들의경우에있어서는전혀항체가없는상황에서감염이되게되면은중증이더많이가고奥密克戎变种深入南韩九个市道，眼看就要成为主流变种病毒株。虽然出现突破加强针感染的案例，但南韩专家认为，先前施打 AZ 或是交生疫苗者，还是有必要再追打 mRNA 疫苗，以提升保护力，否则感染风险可能更高。현재백신접종받은사람으로부터유래된검체에서코로나바이러스를얼마나무력화할수있는지南韩疾管厅从这个星期开始，将首次对国产新冠疫苗临床试验结果进行评估。目前南韩研发中的新冠疫苗一共八款，已经进入第三期临床试验的 SK 生物科技合成抗原疫苗将是第一个受检对象。마지막단계임상시험의결과를효능을분석하고 SK 生物科技争取明年上半年获得南韩食药处授权，将疫苗投入商用，同时布局要卡位全球疫苗市场。K 防疫遭遇重大挑战，南韩各领域抗疫团队无不绷紧神经。장비는검체를카트리지에투입만하면결과를도출할수있는시스템입니다确诊病例激增，各大检疫所人满为患。南韩生技公司 SD Biosensor 近期就研发出超尖端 PCR 设备，只要将检体放入检测仪，一个小时之内结果就会出炉，大幅缩短作业时间，有望疏解筛检人潮。10만명의코로나확진자가계속나오더라도치료가가능한수준으로南韩重症通报超过千例，全国重症病床使用率突破八成，中央扩大追征床位的计划，点名公立医院转为新冠首指院所，目标要在一月底之前再新增25,000张病床。이제는더이상버틸수없을만큼의고통으로하루하루를보내고있습니다只是医界对此不以为然，认为若不能增添人手，不断追加床位都是治标不治本。南韩前线医护持续喊话中央，医疗量能崩溃已是事实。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全球的新冠疫情加上粮食的价格飙涨，收入也下滑了。全球各地的饥饿人口持续的上升。根据世界展望会2020年面临饥饿人口的调查，发现2019年比2020年多了 1.61 亿人，等于增加了四分之一。而当中阿富汗就是面临人道危机的国家之一。揉着眼睛哭泣的小女孩卡米拉骨瘦如柴，低声啜泣，躺在阿富汗第二大城坎达哈的医院里。慢慢濒临饿死的她已经两岁半，但体重仅约5公斤，是正常孩子的三分之一。Her mother is sick and we are poor people, explains Camila's grandmother. She tried to breastfeed but had no milk to give. 如同卡米拉，现在阿富汗至少有100万五岁以下孩童面临饥饿死亡的风险。自8月15号塔利班掌权后，国际援助资金随即枯竭，让这个原本就贫穷的国家经济崩溃。根据世界银行，外国援助占阿富汗 GDP 的43%，政府约75%支出也靠外援。但美国至今仍扣住阿富汗90亿美元的外汇存底，西方也持续制裁塔利班政府，希望迫使塔利班做出根本性改变。结果受伤最大的是阿富汗人民。这个冬天，阿富汗也面临数十年来最严重干旱。在阿富汗西北的古尔省这家医院，每天有近100名妈妈和小孩因各种营养不良疾病来报到。Almost 70% of the cases are severe, and this is in the city. Imagine how bad the districts are. If nobody pays attention, it's going to get much worse. We are in a disaster. 快要满三岁的拉吉亚，这已经是他8个月内第三次来看诊，但他清晰可见的骨架显示情况并没有好转。There is no work, no income, no food to bring her. Sometimes we have nothing to eat. Every time I see her, I get upset. 国际人道组织纷纷对外发出求救信号。联合国难民署表示，阿富汗正面临前所未有的饥饿水平，现在连教师和公务员都加入穷人的行列，排队领粮食援助。Please think of just the ordinary people of Afghanistan, the children of Afghanistan, who are facing into a winter of abject hunger
and destitution through no fault of their own, through just a lottery of birth. 根据世界展望会粮价冲击报告，气候变迁和疫情导致的粮荒造成粮价飙涨，加剧全球饥饿危机。平均每分钟就有11人因急性营养不良死亡。目前每天因饥饿死亡的人数已超过新冠肺炎死亡病例，儿童尤其首当其冲。全球粮食价格在2020年5月创10年来新高。根据世界展望会调查，美国人平均只要工作一小时就买得起米、鸡蛋等十样基本食材，阿富汗人却要 1.25 天才买得起一餐所需食物。 An estimated 98% of Afghans are not consuming enough food, which is a worrisome 17%increase since August. 世界粮食计划署顾问约翰霍普金斯大学教授史皮格刚从阿富汗返美，表示当地医疗体系过去80%的资金都仰赖国际捐赠，现在几乎无法运作。西方制裁也严重影响公家医院。U.S., U.K., the EU have to make some decisions quickly, or it's going to be too late, and therefore there's going to be a tremendous amount of, I would say, unnecessary deaths. 今年冬天，阿富汗超过一半人口，多达2280万人面临严重粮食短缺，在粮食安全阶段综合分类中处于第三级危机或第四级的紧急状态，粮食安全几乎已经崩解。国际组织呼吁各界必须尽快伸出援手，解救全球最糟的人道危机之一。体育新闻综合报道。而疫情之下，学校远距教学更显得数位转型的重要性，要弥补偏向的落差，教育部要编列200亿的经费来添供平板，推动学生用平板上课。不过看似软硬兼顾，但是第一线的教师也有话要说，认为只补硬体补上平板是远远不够的。会受到什么因素影响？第一个叫维度，毫无疑问。九年级生明天就是模拟考了，地理复习跟进度同时并行。仔细看，这间教室跟一般教室不太相像，没有大黑板，取而代之的是3、4、5、6台液晶显示萤幕，最前方的那台还是触控模式。它靠内入嘛，不靠嘛，所以我们应该画的是不是这件事情？画线写字全靠老师手上的那一台平板。台北市林国中运用科技教学已经6、7年，老师用起来这么上手，全靠校内的团体课程教育。他们会在使用 iPad 的时候，我们会有个教师的社群，那这个社群就会由老师来做分享，或者是我们会请一些专家，或者是在教学上已经做出一点成绩的老师来做分享，来精进老师的一个教学的一个课程的设计。透过校内互相教学，撑起科技教育，也让士林国中屡屡获得精英资讯人才教育奖。数位化已是全球趋势，教育更不能落后。教育部在11月宣布，将自2022年起，以4年200亿的预算，推动生生用平板方案，将购买61万台平板电脑，提升校园网络。但当平板全面进入校园之后，问题将逐渐浮现。目前，银河国中一共有302台的平板电脑，都是由资讯组长一个人来负责所有的修缮跟维护，但到时候如果是生生有平板，可能会再增加一倍，到时候他一个人就难以负担。老师确认一下，你们的平板都没有摔到。陈老师是体育老师，也是资讯组组长，负责管理电脑平板，才刚上完体育课，立刻得回到资讯组处理平板归还流程，业务繁重。依我了解，有县市是会有系统管理师可以协助到这一块，那我们当然是希望我们新北市的部分看是统一协助管理也好，或者是系统式的部分，如果可以给予一些人力的话，我想我们除了上课之外，还有行政工作之余，这样子的一个内容维护上面才不会造成太多负担的。不止专门管理的人忙翻了，新课纲当中7、8、9年级生还得上资讯科技课，这人才更难找。代理代课老师有2个缺，好，那我们招了整个暑假我们招了第29招，我们才聘到30几招的还是有，就是甚至到开学初还陆续在招。生生有平板之后，我们必须走向全面的我们讲的行动学习，所以这个责任应该是在落在所有的师资上。但是我们所有的老师都有这样的一个准备了吗？
资讯工程人才荒，学校能给的待遇又跟业界有太大落差，拥有相关专长的人未必想投入教育，学校根本抢不过大公司。新北市已是如此，偏乡学校想找人更难了，有的学校甚至只能找菜鸟老师，就算是美术科也得硬着头皮兼任，修电脑管资安，师资培育系统并没有足够能量接轨。过去我们比较担心的是常常会是用板办讲座或是单点式的这样的课程的推动，其实没有一个系列或是没有一个深入的课程的规划，所以会让老师们即便说他可能去听过讲座或是参加过一两堂课之后没有实务上的操作，或是没有足够的协力的情况下，面对这样的情况下仍然是手足无措的情况，或者是没有办法及时来做反应的，是我们觉得必须要来思考的部分。深深用平板利益良善，致力于米平因城乡差距造成的数位落差，但软硬体人才的相关配套准备好了吗？否则可能只会是造成偏乡学校更加弱势的灾难一场。 TVBS 新闻罗世鹏、徐坤山、王伟廷台北新北报道。继续关注国际话题焦点，杜拜的落跑王妃哈雅和杜拜酋长的离婚官司在英国判决出炉了，法院裁定哈雅王妃可以获得5.5亿元英镑，相当于203亿台币的赡养费。而这名杜拜王妃原本是约旦公主，因为前夫虐待还囚禁了亲生女儿，2019年她带着一双儿女逃到英国诉请离婚。杜拜落跑王妃也是约旦公主哈雅获判天价赡养费。Largest ever settlements awarded by an English court, totaling around £550 million. 哈雅和杜拜酋长穆罕默德的离婚官司，英国法院裁决他将获得超过200亿台币的赡养费，刷新英国法庭记录。这场史上最贵的离婚判决也让哈雅一吐怨气。Higher has tried to show here is that.This is a man who will stop at nothing to get his way. 200多亿的巨额赡养费，其中包含得一次支付的90亿分手费，剩下的100多亿不仅是一双儿女的教养费，同时也是保命符，让他和孩子可以免于危险和恐惧。International laws and the laws of other countries. So she says that she feels like every day she is at threat.The children are at threat from being abducted by this man. 哈雅在2004年嫁给大25岁的穆罕默德，而且还是二房，横跨年龄的爱情佳话，却因为穆罕默德对亲生女儿绑架、囚禁甚至虐待而出现变化。担心儿女成为家暴受害者，哈雅在2019年带着孩子逃到英国申请庇护，并诉请离婚。经过2年的官司，判决终于出炉。It's not standalone within the Dubai royal family. I mean this.Is a family that makes Britain's royal family look positively cohesive. You know, Meghan and Harry have got nothing on what's been happening in Dubai. 媒体酸言，哈利和梅根夫妇和英国王室撕破脸，对比杜拜王室的囚禁虐待闹离婚，显然只是小菜一碟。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中国大陆有名男子被拍到跟世界首富马斯克撞脸，意外的走红，而马斯克也亲自回应，说自己可能真的有中国大陆的血统。不过同时呢，马斯克可能面临了一个大难题，就是 SpaceX 工厂传出了有新冠肺炎的群聚感染，还有另外芬兰有特斯拉的车主他不满意，维修费为什么要60多万台币，居然把车子绑上了30公斤的炸药，把特斯拉当场炸毁。特斯拉在空旷雪地中相当醒目，下一秒却被炸得面目全非。车的是这名芬兰网红车主，他在2013年入手 Model S 车款，却发现频频故障，送原厂维修，没想到却成了导火线。Huolto etelä ja se oli joku kuukauden päivät siellä ja sitten ne soitti, että ne ei voi tehdä mitään sille, että ainut vaihtoehto on, että ostaa uuden akusto。光是换电池竟然要价63万元，他气不过，将车绑上30公斤的炸药，还连车带人。Totuus on se, että Elon soitti meille eilen ja。halusi välttämättä päästä tuonne Teslan kyytiin. 请来马斯克假人后塞入驾驶座，一声巨响将马斯克和车炸上天。眼见满地残骸，车主解压也让点阅一举冲破100万人次。而大陆也有男子和马斯克沾上边，引起话题。站在特斯拉旁的这名男子，发型跟容貌都和马斯克长得很像，让他意外走红。还有人说他该不会是全球首富的双胞胎？这段影片甚至惊动本尊，马斯克本人亲自回应，说自己可能有中国血统，不过他旗下的公司却传出坏消息。
At least 132 staffers have tested positive, according to the LA County Department of Public Health. 马斯克投资的 SpaceX 爆发群聚感染，位于洛杉矶的火箭制造工厂经传超过百人染疫，是美国近期最大宗的职场群染事件。TVBS 新闻综合报道。电影《骇客任务》的最新续集搭上了耶诞档期上映了，男主角基努·里维暌违19年再度饰演同一个角色，而剧情中他穿梭过去和现在还能看见年轻版的基努·里维，而他接受 TVBS 新闻合作伙伴美国 ABC 新闻专访，畅谈幕后秘辛。Thomas, you seem particularly triggered right now. Can you tell me what happened? I've had dreams that weren't just dreams.科幻大片《骇客任务》最新续集抢在耶诞节前夕上映，相隔19年回归的加拿大男星基努·里维再次饰演汤马斯·安德森·尼欧这个双重角色，穿梭在两个现实世界。Hi. Have we met? Am I crazy? We don't use that word in here. You play some characters that are iconic, that so many of us like. Do you have a favorite?A favorite? Oh my gosh. I know it's hard when you've been in 68 film to pick a favorite. I would say that The Matrix changed my life. 骇客任务将基努·里维演艺生涯推向高峰，细数他的电影人生累积30多年，从科幻片到搞笑喜剧都能驾驭。From roles like high school rocker Ted Theodore Logan, Party on, dudes! To the fierce John Wick. I'll kill them all.In his most mysterious role, Neo from The Matrix. I know Kung Fu. 基努·里维用本名闯到好莱坞，但当年入行差点被说服取艺名。And did you ever consider? Okay, so I'm 20 years old. I'm in my first car. I wanted to be in movies, went to Hollywood. And I get there and they're like, we want to change your name.I was like, why? And they were like, well, Keanu, maybe it's a little too exotic. We don't want to, you know. And so, yeah, I did. You know, what were some like, of the other name like suggestions? Like Chuck Spadina. You know, they just came up with ridiculous names. I just actually couldn't do it. I couldn't do it. I'm happy you didn't. Yeah, me too.基努·里维说，《骇客任务》系列是他从影至今最爱的代表作之一。为了完美诠释角色，向知名香港武术指导袁和平苦学功夫。I still know kung fu. And we know you learned martial arts for the trilogy. Yeah. Did you? Movie martial art. Movie, okay. Movie martial art. So how much time did that take? How much did you have to train for that? On the original, it was about 3 months. And on Resurrections, we did, I want to say it was at least 10 weeks.And then we had training to jump off the building. You did it? Yeah, we did. How many stories? It was about 44, and then you had to walk up a couple of stories. No, I'm not worried about the walking up. You jumped? Yeah, the leap that we take in the film. Yeah. Yeah, there's no CGI in that. That's real. 骇客任务最新续集不仅打斗戏精彩，感情戏也是主轴之一。They can't go back.You know, like this is the might be the last time again. You know, so I'm trying to take it in. I'm gonna cry. You're allowed to cry. 同一个角色第四度扮演，许多高难度动作戏坚持亲自上阵。57岁的基努·里维对电影工作仍然充满热情，也让追随他多年的影迷大赞实在很敬业。TVBS 新闻综合报道。